老话说一梨润三秋，秋天可以多给宝宝安排雪梨膏，入口即化，一抿就碎 ，Q 弹清甜，宝宝爱吃。200克雪梨放腐蚀机，加入70毫升清水，腐蚀机搅打成剂，过滤出离脂，加入20克玉米淀粉，搅拌均匀，全部倒入锅中，全程开小火不停搅拌，熬到离脂浓稠不易滴落状态。趁热装进裱花袋，接入模具8分满，轻轻震平，盖上盖子，常温下静置2小时就完成了。妈妈们赶紧安排上。